常州各庙宇神明从北地庙出发绕岛走一圈，过去是驱除瘟疫，现在是祈求平安。常州太平清照还有具特色的飘奢巡游，小朋友装扮成古今人物，反映流行话题，包括反对渡轮地铁加价，表扬防疫抗疫的医护人员、清洁工人等。受欢迎的连续剧主角武则天以及香港的金牌运动员为亚运加油等全部入列。疫情三年后恢复飘奢巡游，大家都特别兴奋。全部都是我们的朋友来的嘛，看个招呼都好啊，见下面都好啊，开心到不得了啦，我对对都喜欢的。原本是民俗宗教活动，到今天更像嘉年华会，吸引中外游客涌进常州。太平清照又名包山节，传统以平安包搭乘包山拜拜，民众也会买平安包保庇。其中一家店今年卖出6万个平安包，不过往年3座15米高的包山因为找不到承建商搭建，只能以画像及小型包山代替。重头戏是周末凌晨的抢包山，12位选手争夺包山王宝座。以上是驻香港记者李景华的报道。